妈在法律上年纪是阿伯啊，不管进前有啥物代志，拢无法度反悔啊。我袂后悔，安妮，你嘞？我嘛袂后悔。安妮，你哩干呐？想要登记结婚，无准备结婚手续对无？你着趁今日咱两家人拢伫嘞。就跟艾伦哦，不求婚。你来了，跟求婚。我哪有可能不知道安怎求婚？还唔跟我想要求婚的对象无伫遮，我哪会讲会出嘴啦 ？Andy。艾伦，你敢愿意做我的家后，跟我做伙行一世人？我愿意。冬雨，我相爱的查某人，今仔日我找别人做某啊，想做代志变做安尼。这颗手指原本应该挂在你的手顶头这条啊，安迪，我们结婚啊！到恁家楼下，有你落来好不好？我就是想要看到你的。你紧落来啦！你是不是啉酒醉啊？我就心情无好啊。你今仔日才结婚呢，你来找我是想什么款啊？啊，万一去有你某发现，那是要安怎？冬雨，你是不是因为早起的代志，搁在生气？是的啦。实在是我太过爱你啊，才会去怨妒。虽然我结婚啊，也不过我绝对袂对你放手。李冬雨，我爱你。你真正啉伤多啊，即马无适合讲话。你先倒去休困，等你清醒了再搁讲。就安尼啊，冬雨。我知你在厝的，你若歹落来，我就歹走，我会伫遮等甲你出现。李冬雨，我爱你，你紧落来啦，你紧落来，我爱你。陈子维，你竟然敢安尼对待冬雨？你真正有够可恶的你！你怕啥物啊，阿妹？我拢已经知影，你要娶古怪的千金小姐，结果你把冬雨放任不管，你竟然搁利用阿伯的病情，逼冬雨变作是小三，你哪会做出这么毫无良心的代志啊？先给我逼冬雨。是冬雨自己愿意的，好不好？你是个什么人啊？我靠，冬雨要安怎谈恋爱？你是被什么鬼门？听我讲，讲你，你还想要怀疑啊？我嘛想要和冬雨幸福，我无想要联姻，也唔够我心不由己。我袂当大大方方爱冬雨，你敢知我偌尔痛苦？你来讲讲遐废话啊！你若是无法度好好照顾冬雨，你就放伊煞。你安尼继续甲冬雨拖的，你敢知伊的人生会当起了了去啊？我就是唔敢放手，
我爱冬雨，冬雨嘛爱我。我即马甲冬雨藏起来，这是暂时的。我一定会想办法，总有一天，我会让冬雨变成真正的周太太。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你别抓准讲，我叫你见钱来哟。你两个是怎样？你是好阿妹啊？你即马就搞倒去，等你酒醒了，就请你好好思考，看你要安怎处理这乱七八糟感情债。等你。冬雨就安尼，搁一摆离开我的身躯边，我想要甲炸落来。啊，不过我的手，我的手煞也袂起来。我明明知影，冬雨若是去做安迪的身躯边。伊绝对阁会过迄种委屈的日子，啊！不过我啥物代志拢无法度做，我真正是有靠无路用的。我当初会甲伊分手，我也准讲迄是对伊好，啊！不过其实。我是对我家己无自信，可是啊，我甲宗安弟讲啊，伊无资格爱冬雨，真正无资格爱冬雨的人是我。我若是爱冬雨，我毋着应该甲留的，所以。所以冬雨是不是因为安尼，伊感觉我足无路用的，所以才无爱倒来我的身躯边。所以，在我咧看你已经做了足好啊。你看你啦，处处有冬雨的设想也无为难伊啊。就算讲分手了后，你嘛无讲歹听话。你是真心的关心伊，你嘛是真心的爱伊啊。你真正无必要为着你的爱来为难你自己。阿伦，你哪来？阿伦，来来来，我看安迪人哦，啉足侪酒诶，我特别煮醒酒汤要来给你啉。啊，你是安怎受伤？你敢让小跑？伊早暗哦，啉伤侪酒啊啦，醉到对眠床顶跋落来，所以哦，脚步甲规身骨拢是伤。我拄则甲念过啊。哦，好佳哉是皮肉伤，啊，不过无要紧，就算讲你破伤，也是共款照缘投的。来，我来替你暖暖的，安尼乌青哦，赶紧散开。啊，免啦，免麻烦你啊。你奶奶讲，咱两个人是阿婆呢，那也麻烦。我等来台湾了后，有足侪所在想要去行行的。安迪，你无做伙来去行行好不好？阿伦，是的啦，我的头还阁足疼的，今日礼拜就出门，两天啦，我想等伊房间休困。你爸妈开讲。妈，我跟安琪已经登记了，等人客请完了后，我就会正式搬过来。
啊，不过安迪那是参照今麦同款，一直搞我撒开。我真正唔知影结这个婚有啥物意思。豆豆啊来，安迪甲伊爸同款，拢需要时间。而且你有一世人会当好好相处，那就需要着急这一世。对啊妈，其实我今日来，还佫有另外一件代志，想要跟妈参详。嗯。我今嘛拄啊好有代志，想要拜托你。你讲啊。上野商城的合作案就比较差不多啊，要进入后一个阶段。我想要用专案的方式，找一个带头来主导这个合作案。你敢满足？这件代志明早都已经决定是小春啊，伊的表现嘛真好，敢讲你想要换啦？唔是这个意思，我当然知影你因为进会的关系。想要对小春有淡薄弥补的感觉，啊，不过这是艾伦向我建议的。伊认为最近咱盛发集团还佮有大方营造出足侪代志的，伊嘛想要用四天金矿的名义到三工，就是做咱三方合作背后金主。这敢是高总裁的意思？是艾伦家己想要替 Andy 分担一寡压力，嘛想要趁这个机会甲 Andy 加亲近，培养阿婆感情啊。安尼艾伦有啥物想法？伊囝若是直接入来公司，会互人讲是空降部队，伤过明显啦。所以伊想要甲客户部林美妍请起来做专案经理。林经理才当阿升无偌久，即马阁要升一级，安尼用公银阿话，这就是一个较好听的职位尔。若真正有啥物代志，有权利讲话的人是艾伦。好啦，都照你讲。多谢老公，你拢到啊？不是。上野山城合作案前期规划已经完成啊。所以讲，公司有成立一个专案部门来负责后山进行。夫人，大方营造的仓库熄火，所以我有想做一寡施工备案。你是开发部经理，对建材甲施工现场的状况不是真了解。今年即马阁无闲，所以我有请一个新的专案负责人来负责后一个阶段的工作。夫人。多谢你对我的提拔，我绝对袂辜负你对我的信任，我嘛绝对会大命四叶草啊，唔是，是三叶草。为滴唔管是几叶草哦，我拢会让伊好好发挥伊的专长，做伙甲这上野商城的合作啊，做来更加好。林书明令，等一下就发布。陈经理，李经理，虽然讲恁拢是经理的职务。啊，不过以后都要听林经理的安排来做代志。先来去保养，我嘛是。等嘞，等嘞。陈经理、李经理，你等嘞去甲全部建材厂商的报价。全部整理一份新的给我。全部建材厂商的报价，无唔对，连一间顶啊偌侪钱，都爱甲我报告。你敢会想过离谱啊？即卖的原料介绍一点拢伫咧变动，即卖都问报价是有啥物意义啊？而且上野商城的 case 这么大，迄建材介绍都是规批咧签约的，你安尼根本就是去甲人创治嘛。拄只夫人讲的，恁拢无听到，全部拢爱听我的。这下班之前就要给我。这林美妍根本就是超工在甲咱创治，根本就是想要做这女婿。